救护车赶到医院，消防队员一下车就对着急诊医护比划着自己的右手。原来车上这一名16岁伤患被火药炸伤，右手手掌遭炸飞。到院前，救护人员已经先帮他在断肢处止血包扎起来。时间往回到10月11号晚间9点左右，台中市龙井区龙北路一处民宅，突然轰的一声爆炸，剧烈声响伴随一阵火光，瞬间细屑飞出。一名少年跑出来，抓着右手，痛苦地蹲在门口。我们都听到爆炸声才出来的。啊，我出来的时候，一个手断掉的已经坐在那里。哪边点的？你看得出来？他是在里面，那个肉还粘到那个墙上。实在太可怕了。原来当时有3名16岁少年聚在其中一个同学家里，突然的爆炸导致3人全被炸伤，客厅里有好几卷的烟火纸卷。少年自称拿了6盒爆竹到客厅，因为抽烟的烟蒂不慎点燃爆竹，造成6盒一同引爆。这里对黑烟拢无啊，天不知是被躲出来还是安怎？但因为天花板上并没有明显被鞭炮炸过的痕迹，地上还留有一块焦黑跟打火机。消防队员听到邻居在说，质疑3个少年是不是趁大人不在家拆掉鞭炮把火药集中，又有人抽烟才会瞬间炸裂。不过目前真正爆炸原因还要调查。如果是依照烟火的使用说明书，原则上是不会有这种情形。到底它细节是怎么样，我们火调人员目前在调查当中。但民宅内这一炸，3名16岁少年一个右手手掌被炸断，送医轻创截肢，另外2人也因为手部烫伤和双脚撕裂伤就医，幸好都没有生命危险。 TVBS 新闻吕振成、洪彩伦台中采访报道。